兄，天父的爸爸啊，感谢主，我们已经有几个礼拜来思想受苦的这个题目。受苦有很多的意义，上礼拜就是会跟我们讲到，受苦可以让我们学习顺服。那受苦，另外比如说在约伯的身上，也让我们可以看到，受苦之后，使他与神的关系更加的亲近。所以他之前他说我风闻有你，之后我是亲眼看见你。那另外受苦也可以帮助我们，经历过的人，因为得到神的安慰，在经历的时候得到神的安慰，所以我们在经历过后，也能够将同样的安慰来与其他正在受苦的其他的弟兄姐妹肢体来互相分享。所以这受苦有许多的意义。那我们今天打算说 focus 在另外一个方面，叫做与基督一同受苦。基督一同受苦，我们一起来翻开两处的圣经。第一处在罗马书第8章，罗马书第8章。罗马书第8章，我们从16节到18节。罗马书第8章，我们从16节读到18节就可以了。16节这样说：圣灵与我们的心同证，我们是神的儿女。既是儿女，便是后嗣，就是神的后嗣，和基督同作后嗣。如果我们和他一同受苦，也必和他一同得荣耀。18节，我想现在的苦楚，若比起将来要显于我们的荣耀，就不足介意了。好，第二处经我们翻开腓立比书第3章。腓立比书第3章，我们从第8节开始读。这是保罗写给腓立比的教会，腓立比书第3章第8节，我们可以读到15节。第8节这样说：不但如此，我也将万事当作有损的，因我以认识我主基督耶稣为至宝。我为他已经丢弃万事，看作粪土，为要得着基督，并且得以在他里面，不是有自己因律法而得的义，乃是有信基督的义，就是因信神而来的义，使我认识基督，晓得他复活的大能，并且晓得和他一同受苦，效法他的死，或者我也得以从死里复活。这不是说我已经得着了，已经完全了，我乃是竭力追求，或者可以得着基督耶稣，所以得着我的。弟兄们，我不是以为自己已经得着了，我只有一件事，就是忘记背后，努力面前的，向着标杆直跑，要得到神在基督耶稣里从上面召我来的奖赏。好，就暂时先读到这里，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我们都在你的面前，我们敬拜你，我们仰望你，因为你是那唯一的神，你是那天比地有多高，爱我们的心也有多深的神。主，我们献上我们无比的敬拜，愿主你在这个时候继续的来开通我们的耳朵，开通我们的心。主，你将受苦的意义向我们显明，也能让我明白如何与你一同受苦，以后也能够一同得荣耀。主，我们将下面的时间，求主你引领我们，求主你向我们吹气。祷告感谢，奉靠耶稣基督的名，阿们。所以今天我们就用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受苦。我们说与基督一同受苦。在我们人生当中，常常有起起伏伏的，有高山，有低谷，
没有错。那我们常常会focus 在自己的受苦，自己的受苦。比如我现在生病了，我现在有遇到车祸了，我现在遇到什么样子的难处了？那或者是有时候我们稍微扩大一点，我们会想到弟兄姐妹、我们的家人、我们的朋友们的受苦。当我们的朋友受苦的时候，或者是我们教会里面的弟兄姐妹受苦的时候，因为我们都是同一个肢体、同一个身体，所以一个肢体受苦，我们其他人也会跟着也难过，会跟着有这样子的一个心情，所以我们都先想帮助他们，没有错，这是神赐给我们的这样子的一个互相爱人如己的这样子的一个心，但是却很少提到耶稣的受苦。我们如果一提到耶稣的受苦，大家就想到最后的那一幕，在各个他的那一幕。那我们每次想到各个他在十字架上那个痛苦的样子，或者是我们看过这个电影，那个 Jesus 那个电影，或者是前几年有那个 Mel Gibson 拍的那部，非常的写实，大家看了就觉得非常的看到耶稣怎么样被十字架，怎么样被击打，怎么样被耻笑，我们都觉得非常的不忍。但是真从人的角度来看，我们常常会觉得看到这一幕，想到这一幕，我们就觉得非常的舍不得。但是有没有想过，耶稣讲过一句话，就当耶稣在背十字架的时候，那在背的途中有一个古代人西门来帮他背，然后很多妇女看到这个景象，看到他这样子这么痛苦的景象，就嚎啕痛哭。这很自然嘛，你看到随便一个人，即使不是耶稣这么痛苦，然后这样的情形，你都会觉得非常舍不得。所以有很多妇女嚎啕痛哭，结果耶稣转过身来对这些痛哭的妇女讲一句话，这是值得我们去思想的一句话。他说：“不要为我哭。”那应该为谁哭？不要为我哭，但为你自己和你们的儿哭。所以该可怜的是谁？我们就觉得他很可怜，我们觉得主很可怜。主说：“不要为我哭啊，该可怜的是你们，不是照顾主，而是这些悖逆照顾主的犯罪的，需要被赎罪的这样子的这些可怜的人，不是照顾主可怜。”所以他讲了这么一句话。所以我们今天会来思想，当他的受苦是怎么一回事。那我们看到保罗他自己在圣经里面记载了很明显的他自己自述在哥林多后书11章里面他自述，他说他比其他的人更多的下监牢，受很多的鞭打，常常甚至快要死亡，受到许多的苦。他举了几个例子，他说他受犹太人鞭打5次，每次40下减1次，就是39下，大概是不能超过法律，大概是说不能超过40次，所以就反正打你打到这个法律能够容忍的最高次数，打39次。我不晓得你们各位有没有被小时候被打过的经验，有没有被老师或者是被父母？小时候调皮的时候，我记得很清楚，被小学老师打过一次。我们小学是用那个藤条，有的学校用木板，有的学校用藤条，我们是用藤条。藤条打屁股是蛮痛的，真的是蛮痛的。但是你还是穿着裤子打。那你要知道说，其实我被打3下，我觉得很痛。那这个我们有的同学被打10下，也有被打15下，都有。这看看情节的轻重不同。39下那个捕兽在打鞭子都还有带骨头的，还有带刺的鱼骨头的刺，所以你可以想象打了39下之后，你的背或者你的身体会是什么滋味？好像被鞭打5次，然后被棍子打了3次，然后又被石头打了1次。你有没有不小心被什么球打到你的头？他说他是被犹太人用石头打，好像那个丢石头一样。而且那次犹太人都认为他死了，还把他拖出城外。后来神的恩典实在是临到他，
复活的他能领导他，他后来又起来又进城继续传福音，这是我们的保罗，这是主所重用的仆人，所以他被石头打过一次，然后遇到船难好几次，然后掉在深海里面一昼一夜，我不晓得是什么样的滋味，然后有盗贼的危险，有饥不得食的这些难处，有许许多多的难处，还有为了众教会的事情挂心的难处。他说有这么多的难处压在他的身上，结果在腓立比书他有这样子，还有这样子的一个祷告，有这样子的迫切，说我要以认识我的主耶稣为至宝。我把其他的事都看作是粪土，看作是垃圾，看作是没有用的东西。我最重要的东西是认识我的主。怎么样认识我的主？其中一方面就是与他一同受苦，效法他的死，或者我可以从死里得以复活。这个死里得以复活不是在讲末日的时候大家都复活，末日的时候好人坏人、义人不义的人都复活，然后要接受审判，那他也就不需要在这里做这样的祷告。所以他所指的是另外一个更荣耀的事情。就像他在罗马书讲的，一同受苦，可以一同得荣耀。所以他一直向着标杆直跑，来得着，为了要得着从上头在基督耶稣里所要照他得的奖赏，就是得着耶稣基督的本身，就是得着基督的丰满，完全的充满在他的里头。所以他说与基督一同受苦，这是他的一个祷告。渴望，所以我们知道基督的受苦不只是在各个他的最后那一幕，他在之前就有许多的受苦。我们今天只举两个例子，大家耳熟能详，在约翰福音里面的两个例子，我们来看看耶稣基督他的心情是怎么样。你们有没有看过？第一处是记载在约翰福音第2章里面，这大家可以不用翻，因为这是耳熟能详的一个故事。但是我们从这些小故事里面，我们来思想，大家有没有看过这个？你们周围有没有一些人、朋友、亲戚，他是脾气很好的人，从来不发脾气。在遇到某些事情，我们都会发脾气的时候，这些人还是不会发脾气，他脾气很好，所以我们说他脾气很好。但是说你有没有听过哪一天突然这个人发了脾气，那你就知道 something very wrong happened， 一定是什么大事情发生，让这个平常不发脾气的人也会发脾气。约翰福音第2章就记载了这么一个故事，说逾越节到了，逾越节是犹太人的3大节期，每一个人按照摩西的律法都要到耶路撒冷去朝见神，到耶路撒冷的圣殿去朝见神。不例外的，逾越节到了，耶稣也跟其他的犹太人到了耶路撒冷。结果他看见神的殿里面发现了一件事情，就神的殿里面竟然有卖牛羊鸽子的人在那里做买卖，然后还有于是他看到了这个景象之后，心里柔和谦卑的主就一股义怒就出来了，他就拿了绳子当做鞭子，然后就把这些做买卖的人的桌子给推倒了，兑换银钱的人推倒了，把这些牛羊给赶出去了。然后他说：“你们怎么可以把神的殿当作做买卖的地方？”在马太福音里面，他讲的更白了。他说：“你们是万国祷告的殿，成为贼窝。”这很难听，很难听，成为贼窝。你知道牛羊鸽子要做什么吗？献祭，对的，要献祭用的。所以他们在做的事，他们这个买卖是跟献祭有关，是跟属神的事有关。所以不完全是所谓的属世的事，是跟属神的事有关。所以我们的殿，神的殿应该是让百姓去研读圣经的殿，去听到神话语的殿，结果却成为 promote、display 这些应该属神的东西，他把它商业化。看看我们的圣诞节就知道，
道，看看我们圣诞节就知道，以及很多的节气都是这样子。神白白给我们的，耶稣说我们应该贵贵的卖出去，是这样吗？不是吧？白白得来的应该白白的舍去。我请问各位弟兄姐妹，你白白的从神得来什么？得来什么？恩典，还有呢？救恩、永生，还有神自己，是不是？这些都是白白得来的，因信白白得来的。哪一个是靠我们的努力，靠我们的一点点的像破布、黑布一样的义所挣来的？没有一样。所以说，白白得来的应该白白的舍去与其他人来分享，这是原则。所以在箴言23章23节讲到这么一句很有趣的话，我觉得非常有意思。他说：“你们应该买真理，买真理，买 buy， 去 buy the truth， 真理。意思就是说，你应该花代价买的意思是花代价。真理如同那隐藏的珍宝，你要去挖掘，你要去花代价，你要去努力。说你要买真理，但是不可以卖，不可以卖。你可以买真理，但是不可以卖。智慧、聪明、训诲都从神而来，白白得来的，应该白白的舍去，白白的舍去。弟兄姐妹们，我们不是在讲2000年前耶路撒冷的殿，也不是在讲历世历代来哪一个教会，我乃是在讲你跟我们自己反省我们自己，我不需要指别人，我反省我们自己，因为我们就是圣灵的殿，我们就是神的殿，神的殿，我们可以反省我们是不是成为一个祷告的殿，我们是不是成为一个神话语充满的殿，是不是成为神的爱、神的怜悯、神的恩典流通的殿，还是我们成为一个带有其他的动机的、带有其他的要抚摸我们自己的这样子的一个心情、一个心态的这样子的一个殿？这是一个值得我们去深思的一个问题。你在四福音里面从来没有看过耶稣基督发过这么大的脾气。你要知道，神在发脾气的时候，他在发这样子的怒的时候，他说：“我的心是为我的心里焦急，为神的殿心里焦急，如同火烧一样，如同火烧一样。”这是一个上瘾，这是一个非常痛苦的事情。所以，弟兄姐妹们，我们能不能够在这方面我们自己去反省？也许我们也哪里得罪神，或者是我们看到有别人有这样子的情形的时候，我们是不是也跟主一样一同在这上面受苦，在上面受苦？我们愿意，我们可以这样子的诸多的反省，也可以使我们的主的心也能够得到安慰。那这整个这样子的事情的背后，也许有一个心态，就是说我恐怕我得自己自食其力，我得自己努力，因为我的店、我的 ministry、这恐怕主没有办法供应我，恐怕有这样子的心态，恐怕有这样的心态，所以他要极力的去 promote 或者去 display 或者是怎么样。那这个就带领我们到第二个小故事里面，在约翰福音11章，也是大家很熟的，那就是拉撒路的故事。拉撒路的故事，他怎么讲？他说耶稣靠近了伯大尼，那耶稣跟这一家人关系非常好，常常住在他们家中，受他们的招待，所以他们是视同他们是朋友。所以有马大、玛利亚跟拉撒路这一家人，结果这个弟兄拉撒路病了，于是两个姐妹就差人让耶稣知道这样一个消息，说你所爱的人拉撒路病，他特别强调你所爱的人拉撒路他病。耶稣的回答是这样，他的回答是说，这个病不至于死，这个病乃是为神的荣耀，为了叫神的儿子
得着荣耀。那于是又在那边又多住了好几天。结果等他真的要去看他的时候，拉撒路不但死了，而且已经在坟墓里面已经4天了，都已经臭了，尸体都已经臭了4天了。结果他还在村子口的时候，马大就跑去迎接耶稣，然后就跟耶稣讲了这么一句话，你知道这句话，如果你是主的话，你知道会多伤他的心。他说：“主啊，你若早在这里，我的兄弟必定不死。”那意思是什么？你若早一点来就没事了。我相信你有这个全能，但是你就是来得太晚，你来太晚了。他认为神的时间不对，这个时间是完全是不对的。神跟这个耶稣基督跟这一家人的关系这么好，竟然他们也没有办法来相信，完全的信任神有他的权柄，他有全能叫拉撒路从死里复活。不但如此，神有他的智慧，即使他不叫拉撒路复活。但是马大的反应就是一般人真的反应。你若早点来，主啊，你若早点来，我的兄弟一定不死。那耶稣跟他讲说：“复活在我，生命在我，我就是 resurrection， 我就是 life， 信我的人必定不死。”马大说：“是啊，没有错的，以后会复活，这个我知道。那现在呢？他的意思就是这样，现在呢。然后后来他再去叫他的这个妹妹玛利亚的时候还在家里，可能不太高兴，或者是悲哀，或者是不太高兴。后来听到主已经来到村子口，他赶快也跑到村子口去。他讲了一句话，这句话跟他的姐姐马大一模一样，完全一样。主啊，你若早在这里，我的兄弟必定不死。难怪耶稣心里悲叹，他这个心里悲叹的意思说，耶稣有点不喜悦。这悲叹的原文的意思就是不喜悦，不太高兴，不高兴，而且耶稣最后哭了。我们刚才唱了一首歌，安静哈。我们昨天在主日学，昨天在祷告会里面，我分享了诗篇46篇，就是很简单的解，就是你们要休息，跟天唱，你们安静，你们休息，要知道我是神，我有全能，我有能力，我是复活，我是生命，我也有权柄，我有我的时间。我们常常在祷告里面，或者常常在我们的行为模式里面，隐约的就透露出我不太安静，我必须要靠我自己 do something， 我要 do something， 然后我这个事情才能够成就。我们并不完全的信任他真的能够这样子做，这是我们常常犯的一个人会常常犯的一个错误，会常常自己击打自己。我们常常说耶稣基督是主，我们也常常告诉人家他是主。我们在主日学里面讲他是主，我们在讲台里面讲他是主，但是在很多情况之下，特别是有危机的情况之下，或者是比如说像拉撒路这个例子，在有亲人失去的情况之下，这个基督是主就不见了，是不是这样？基督是主就常常就不见了。我们告诉别人他是主，但是有时候发生在我们身上的他是主就不见了。我们就不能够完全的信靠这位拥有天上地上所有的权柄都赐给他的这位主，而且他也有他的智慧，还有他的智慧。有的人只相信说他能够在主或者神只能够在复活里面才能够得荣耀，或者是说在miracle 里面，在 blessing 里面才能够得荣耀。
但是耶稣不是这样讲的，他说这病不至于死，这病这个 sickness 乃是为神的荣耀，在病里面，在你没有，在人看起来没有得到医治的里面，也能够得到荣耀，这是主的智慧，这是神的智慧，你相信吗？神不需要 miracle 也能够得到荣耀。在诗篇里面，他也讲到一句话，说他在病中他为你铺床，这让我非常的看到这句话真的是像流眼泪。在病中，神为你铺床，他铺的比那个在 hotel 里面帮你铺床的还好，他为你铺床，还有他一定是用安慰，用各样的鼓励来鼓励，即使这个病没有好，也是一样。有一个姐妹，有个美国的姐妹叫 Candice Farmer， 她写了一本书，叫做《在荒芜之地中的绿草地》。诗篇2篇不是讲说他让我们躺卧在青草边，带领我们到可安歇的水边。他躺卧在青草边，我不晓得那时候你的脑海里面呈现的样子是什么？当然，青草边就是一片绿油油的青草嘛，让我可以安详的躺在那边。但是，你有想过，整个他所走过的路径不都是青草边？可能大部分都不是青草，所以他才会这样曲曲折折的带领你到青草边安息。那这位姐妹呢，她自己的见证就是说，12年来她都没有能够怀孕成功，没有小孩。那这中间呢，经过了4次的流产。她就想说，每次在手术台，这个流产过后在手术台那个心情。然后那个疼痛，那个 physical 的疼痛，那个心里面的那个悲哀，那你试了好几次，我想这边姐妹就能够体会这样子的心情。那还是没有小孩，还是都流产这样。那他就觉得非常的 depressed。那后来他看见这个保罗的自己的见证，像刚才我们所提到的，被鞭打了5次，被棍子打了3次，被石头打了1次，等等。他看到那些就觉得说，哎呀，我的这个 suffering 跟保罗的 suffering 不能比。然后除了这些 suffering 之外，保罗又说，在12章里面又说他还有一根刺，这根刺求主拿去，求了3次，主都没有拿去。因为有时候会被这个不小心，这个被那个木屑给刺到手指。那木屑很小，但是它就是让你觉得很不舒服，你会想把它拿掉。拿掉你大概用什么？大概像现在眼睛不好，就要放大镜，或者是请别人帮我用夹子把它夹出来。保罗的刺，主没有用夹子把它夹出来，也没有用消毒过的针把它挑出来，都没有。他给他的是什么？他给他的是一个应许。他只给他一个应许。他求了3次，我给了你一个应许。那应许就是说，我的恩典够你用，我的能力在你的软弱上会显得完全。他给他这个应许，我记得以前分享过一次，在我们说启示录里面，新城耶路撒冷。新城耶路撒冷就是已经预备好的新妇。那这个约翰在介绍这个新城耶路撒冷的时候，他讲哇，这是个金碧辉煌、非常漂亮的一个城市。那城的根基都是用各样的宝石所建造，有翡翠、有玛瑙等等各样。我们知道这些宝石都是在地里面经过长时间高温高压之后所形成。但是他说那个门呢，是用珍珠形成，每一个珍珠就是一个门，珍珠也是这些宝石里面的其中一个。不过它跟其他这些宝石有一个最大的不同，就是这个珍珠是要在一个活的生物里面所得到的，它不是在地里面高温高压得到的。
它是在活的，对不对？是在牡蛎里面，在贝壳里面，因为有 irritants， 因为有这些外面的沙子或其他的异物进去之后，它就自己产生一些黏液，把它包裹起来，这样它才不会疼痛。当这些异物进去的时候，它是在里面是在上的，它在上的，它很痛，但它就这样黏液一边包裹，层层的包裹，最后成为漂亮的珍珠。在 suffering 里面可以成为漂亮的珍珠，在一个活的一个 living process， 是一个在一个 living 的 creature 里面，是在一个看起来很丑陋的牡蛎的里面，可以提炼又贵重又漂亮的珍珠。这个是神的恩典，做神的恩典够你用，神的能力也够你用，并且是在你的软弱上显得完全。这是我们的主，我们有没有办法完全的信靠他？因为我们常常没有办法完全的信靠他，我们称呼他是我们的朋友，称呼他是我们的主，但是我们的说话、行为举止，却显得是另外一方面，让他十分的痛心。主说：“与他一同受苦，与他一同受苦，与他一同得荣耀。”这个得荣耀，不只是我们的灵魂得到拯救，甚至有一天我们的身体，在腓立比书第3章里面，在下面一点我们就可以看到说他从天上，我们我们是天上的国民，我们不是属地的，我们是天上的国民，然后从天上能够来等候我们的救主基督。有一天，在他的世界里面，也要改变我们这个丑陋的身体，来成为一个跟他的身体一样的属灵的身体。这是我们的盼望，与他一同得荣耀。所以弟兄姐妹们，是的，我们在地上的时候有许许多多的苦难，发生在我们自己身上的，发生在我们的亲戚朋友、教会的弟兄姐妹身上，这些都与我们有益，与我们有益。那同时，神也让我们来思想，怎么样来想想他的受苦是什么？他为什么受苦？他为什么痛苦？他为什么流泪？他为什么流泪？因为我们的不信从，因为我们的许许多多的这些悖逆的行为，求神怜悯我们，求神帮助我们。这是一个不容易的题目，这是一个我们亲身要去经历过的，才能够知道这样子的一个神的安慰是什么，神的信实又是什么。所以有人说最宝贝的安慰，就是当我们亲自在他的杖、在他的竿的引领之下走过那死荫的幽谷的时候，我们才有办法去体会，哇，神是多么的信实，他的安慰是如何的甜美，他的恩典是如何的够我们用。感谢赞美主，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我们谢谢你，谢谢你借短短的2个故事来提醒我们，也来安慰我们，也来激励我们，也来挑战我们。主，你是那又真又活的神。主，你是那即使在洪水泛滥的时候，你仍然坐着为王的神。你是一个要我们休息安静，让你来成全这一切大事的神。主啊，谢谢你，愿你在我们每一天很卑微的生活里面，你都与我们同在，你都激励我们。主，让我们这卑微的殿也能够成为一个祷告的殿，也能够成为一个你恩典流露的殿。主，谢谢你，我们继续的仰望你，求主你继续的对我们说话，也继续的施恩给我们。
祷告感谢，奉靠耶稣基督复活的圣名。